妙招姐，这小妙招让你的生活变得更有趣。大家好，我是妙招姐。我们家里的毛巾用久之后就会变硬、变黄、发黏，不仅滑溜溜的，还有一股怪味，非常令人头疼。毛巾不干净还会引起各种健康问题，尤其是皮肤病和眼睛感染。那么今天妙招姐就给大家带来一个清洗毛巾的小妙招，洗完以后让你的毛巾变得和新的一样柔软。大家看一下，妙招姐现在这条毛巾已经开始变得黄黄的，比较脏了。那么我们现在就来把它清洗干净，方法非常的简单。首先我们把毛巾放在脸盆中，然后在里面加入适量的白醋，白醋可以多倒一点，再加入适量的食盐，接着再加入滚烫的开水，然后让它浸泡10分钟。这样做的目的是因为毛巾变硬的原因是在使用过程中自来水中的镁离子、钙离子沉积在毛巾上导致的。平时的清洗方法只能洗去上面的污渍，但是水垢是洗不掉的。这样长时间积累之后，毛巾就会变得越来越硬了。而我们加入白醋就可以很好的去除毛巾上的水垢，另外食盐还有杀菌消毒的作用。10分钟后我们倒掉醋水，再用肥皂或洗衣液将毛巾搓洗干净就可以了。因为毛巾发黏变得滑溜溜，最主要的原因是我们每天在洗脸的时候，脸上的污垢、油脂、皮屑一类的东西都会附着到毛巾上造成的。所以经过我们刚才那样的浸泡，再用普通的肥皂或洗衣液搓洗一遍，就能非常彻底的将毛巾洗干净了。大家看一下，现在水已经非常的脏了，我们再用清水把毛巾漂洗干净就可以了。好了，现在毛巾已经非常干净了，手感和新的一样了，非常舒服。怎么样，这个清洗毛巾的小妙招很不错吧？赶快把这个妙招分享给你的家人和朋友，这样可以帮助更多的人。如果你想看更多实用有趣的小妙招，就请关注妙招姐吧。还有记得在下方点赞留言哦。我们下期再见，拜拜。